今天真的是海水不可斗量，我本身对这个话题非常非常的有兴趣。欢迎曾慧欣来喽！欢迎欢迎！哎呦呦呦呦呦呦！三号曾慧欣，70女子，26岁，174公分，78公斤。哎呦，来来，走台步，走台步。不用了，男生不用。好现实哦，及时阻止。跟大家 say hello 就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希，很高兴今天来到这里，谢谢。18岁曾在民歌餐厅驻唱的曾慧欣，与吉他结下了不解之缘。所有的故事都从这把吉他开始的哦。有些人说那这把吉他声音怎样，我就会录一段自己自弹自唱影片让大家看。然后也就是很多人不知道这首歌怎么弹怎么唱，那我觉得自己虽然没有唱得很棒很完美，那我就是自己示范，然后自弹自唱放网络上给大家去看。初学者弹吉他，第一条弦第二条弦很容易断掉，那我就想说，那我把它当成我的诉求，买我们品牌的吉他，第二条断掉，一辈子换弦不用钱，这些都是我们的镇店之宝这样子，然后大概花了我200多万。为了让大家能够亲眼见识到这些梦幻艺品，小心砸下大钱放满了整个橱窗的昂贵吉他，相信大家都看到你的用心喽。以这把扣啊系列来讲，台湾只有两只，那一只是在陶喆身上，他在演唱会的时候有那一只，那另外一只我就把它买下来摆在我们店里，让很多人来看一下，原来这只哦，就是可以看得到，然后就是不用花钱。所以我觉得人生就像弹吉他一样，只要你努力不断的练习，你就会谱出你人生最美的歌曲，加油。那你卖的是吉他？吉他我们一把大概2000块而已。那你当时为什么？你本身以前有工作吗？没有，我那时候还是学生，那很喜欢弹吉他，因为我很喜欢唱歌这样子。对，很多的生意的开始都是从兴趣。为什么你卖的吉他这么多人买？你可以卖出这么多把？好几百把。因为我本身是因为我在念书就创业，其实我一开始没有创业念头，那我觉得我喜欢弹吉他，可是外面的吉他很贵，那我在担任社长的时候想说，我如果卖便宜一点是不是可以让更多人学吉他这样子。哎呦，所以他主要是以量取胜。对，出道半年前只卖了一把。有没有沮丧？有没有想要把这个事业给结束掉？其实没有想过结束，因为他根本就还没有开始，因为只有一把而已。半年就靠那2000块撑。对对。第一次尝到成功是从什么地方？对，卖了多少？就突然有一天，就是因为我后来有开店，那因为我爸爸是比较就是鼓励我去外面工作，叫我不要创业。然后有一天我听到我妈妈跟我说，你爸爸就昨天有跟朋友经过你的店里，然后跟人家说那是我儿子开的。哎呦，那我好感动哦。我那时候骄傲，心里面很感动。那回来之后，所有感动都消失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指错，他以为隔壁那电器行。没有啦，就是他。我儿子蔡灿坤。让我想到我爸爸。搞错了对吧？不要难过，不要难过。后来就觉得骄傲了。就想说我要更努力，让我周遭每个朋友跟家人能因为我感到骄傲，因为我把一个大家曾经笑我是笨蛋的东西做成一个实验，然后希望可以发动。同样的故事，同样的故事也发生在卢学瑞跟杨宗纬的身上。他们当年对不对？从大家都会说，哎呀，你们怎么可能啊？对不对？有吗？有吗？有曾经这样子被名侠中外的超级巨星。有曾经这样子被打击过吗？就是参加比赛的时候会有一些比较负面的网络上那个公干多可怕。现在用实力来证明了。希望谢谢大家的支持。不要以为只有你会唱，这边也会唱小情歌。来自唱。我需要一点掌声可以吗？哇哇。就算大雨拦阵做城市颠倒，我会给你怀抱，跑不了看见你背影来到，写下我度秒度年难爱的离骚，就算整个世界被寂寞绑票，我也不会奔跑，跑不了最后谁也都苍老，写下我世界和琴声交错的城堡。终于，你还看到儿子有成就，这是最开心的。我觉得有成就就算了，成就之后还懂得孝顺，这就难得了。